这么大的翅膀！姐，拿着手机打个电话。好啊。姐，换新手机了？那旧的呢？那得换钱呀。现在数码产品更新换代这么快，我换下的旧手机、平板、笔记本啥的都会约个转上门回收，大家真是方便，下单就有人免费上门估价。我那台10i 和苹果电脑一共卖了5100多，钱到账，工程师才走，特别靠谱。总之听我的，回收数码产品是赚最废了。